事吧？啊，我没事。糟了，银虎不见了！冰铲还在。小雨，一定要跟紧我，小心如虫妖，被他抓进土里就必死无疑了。一火，快来！抓住他！快来！哈哈，你根本追不走，快来！小雨，怎么办？烟雾太浓，根本看不清，绝不能让那些家伙吞掉小雨。小雨，你在哪里啊？在这里，白狼，快救我！我快不行了。小雨，坚持住，我来救你。不要！这是猎物。我已经被我吃掉了，他是我的，谁都不准抢。